自己借由我说他生活走极端了，我有道理说出来他的话。拿到本子上是6000多块钱一个月，什么都算上是8000多块钱。你为什么这个年龄了，你还要去节约到这样，谁都舍不得，我理解不了。你会怎么去看待这个男人？我感觉他这种节约已经走极端了。在方女士看来，原本她找了一个知识分子，应该是通情达理，会理解照顾她的感受，可没想到梁先生在生活上的节俭到了这般地步。而接下来她要讲述的这件事和这次调解密切相关，也直接让她崩溃。她说的她去买菜来家炒，我说你炒菜怎么的了，马上都走了。她说我带着，我说你要如果带着，我到车上我都给扔掉。他说你要扔掉我不去，我为了他跟我来，一个大男人就拎了2个袋子，里边都是吃的，那鱼今天热过了以后就跟那米饭似的。那热鱼的人说了，他说你鱼不能热了，你说那鱼怎么吃？你看我坐在你身边丢不丢脸？你是拿几千块钱一个月的，你要是收垃圾的我还能原谅你，因为你是国家公务员呢，享受国家干部待遇的。他带这些干粮是做什么打算的？从路上回来到这里面吃啊。在这你们都不用去外面吃了，全靠这个了。外边花钱呢，外边贵呀。带齐了2天的。啊，梁先生，这吃过以后又热，又有个塑料袋，还提在兜里。你听我讲，这次带菜的原因，我解释给你听。我带了几样菜的，一样是鱼，一样鸡，还有一个咸菜，还有香肠，还有一个香肠，还有一个花生米儿。我为什么带鱼呢？当时那天来的时候啊，我到市场买2个大草鱼，20多重，因为他喜欢吃草鱼。一个呢就是中午是我们俩人吃，剩下一个呢我准备给带个路上吃，这是一个原因。第二个那个鸡是原来我在家里边烧好那个公鸡啊，那过年时候啊，那不是过年时候，就是过年时候。不吃那几颗大梨，我烧好他们来家吃。你看我们走了以后，家里没人跟他不嗨了吗？他们带个路上吃，有什么这有什么不好呢？不是梁先生，正常因为出来嘛，带那么多东西特别不方便。没有多少，没有多少。你这些菜不能放家里吗？放家里边，你看我们这次出来最起码得3、5天了。冰箱呢？冰箱的菜他不吃啊，那生的他都不吃，熟的他更不吃。明白，明白，明白。你还是本着这个节约的原则，对吧？是的。调解至此，我们打心眼里开始理解方女士的无奈与纠结。方女士说，梁先生打着勤俭节约的这面大旗，让她陷入到求理无门的地步。现在她听到这个词就会有阴影，这和她曾经的生活状态简直有天壤之别。我自己起码有我自己的人生老来的规划，我肯定有，不可能是生活一塌糊涂。我年轻时候穿着华丽华丽的衣服，我老来就活得凄惨凄惨的，这我绝对不会是这样的。方女士说自己年轻时候是做生意的，从来没缺过钱花，可没想到老找一个伴儿，生活质量却直线下降，这让她完全不能接受。